好地方了啊，海椒又来了，今天船还是那么多。定鱼啊！我那都是搞不定鱼啊！我们这晒一晒就烧。天爱下来啦，晚上只剩我们两个人了哦，其余的都睡宾馆去了。今天没有啊，没有鱼哦，鱼也不是每天都有的，有没有鱼还要看运气。晚上搞几条不知道有没有，哎，困难，今天鱼太少了。天又暗下来了啊，又要准备晚饭了。鱼太大出来，鱼一条也没有，我什么也不知道。烧饭了啊！开始烧饭哦，烧饭，虎头鱼哦，清蒸虎头鱼，电饭煲。快，哎呀，小菜啊，两个人啊，两个人等晚餐。哎呀，来对了，奶妈们。
哎，吃饱喝足再钓一会儿哦。哎，又是一个不眠夜啊，买买买场耶，耶耶耶卖场。有你在身旁，我夜夜高唱，月儿高高挂。撒黄鱼了啊，撒黄鱼了。哎呀，老塞弄我弄弄我进去。黄鱼黄鱼，我也亏弄我老公。哎呀，总算来一条，再不来的话要睡着嘞。这么大，哎呀！来了来了啊，要一条！哎，钓了一天了，连本钱都没有钓回来，连油费都还没有挣出来呀！哎呀！漂亮漂亮啊、哦、黄鱼。60米水深啊、哦、钓40米左右。这鱼都在拜水啊。睡觉了啊，睡觉了，泡毛嘞，泡毛睡觉嘞哦，明天要累的，好嘞哟、哦，一天时间又结束嘞，睡觉睡觉，感谢大家观看啊，明天再见，拜拜，睡觉嘞。